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万。今天还蛮开心的，要来开箱的是这个 Google 的 Pixel Tablet。这个呢，应该是 Google 在5年前推出 Pixel Slate 以来呢第一款平板。这一集要简单快速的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产品的特色，另外呢跟大家分享我的使用心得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开始吧。它会有一个你所期待的11寸的平板，然后另外呢有一个充电底座。这个充电底座呢不是装饰用，它还有喇叭的功能。那另外呢就是它的充电线啊，这个充电线呢是针对充电底座所提供的。还有呢就是快速使用说明书。台湾的部分虽然不会上市，但是它支援繁体中文哦。整个平板的背后有一个 G 的 logo， 跟 Pixel 手机非常的相近。那除此之外，下面有一个金属节点哦，就是用来连接这个扩充底座使用的。那两侧的部分都有一对喇叭，底下的这个传输孔是 Type-C 的传输孔哦，它是最新的 USB 3.2 Gen 1。处理效能的部分就跟这个 Pixel 7 Pro 是一样的，都是 Tensor G2 哦。那在治安防护的部分也有 M2 处理器可以使用。在外观的部分有3组麦克风，除了侧边有1组麦克风之外，它在这个顶端有2个麦克风，顶部这2个底下呢就是一个置中的这个视讯镜头。这个设计的目的很简单哦，就是为了让你很流畅的视讯通话，或者是进行一个视讯会议。透过这个 Tensor G2 处理器呢，它可以很精准的去辨识你的人脸，即使你是在光源不是很充足的前提之下，也可以进行一个清楚的这个视讯的通话。那在网络的部分，大家也不用担心哦，它是支援 WiFi 6。那么 Pixel Tablet 平板的四周呢，看起来非常圆润哦，然后整体看起来也还蛮舒服的。平板的这个地方呢，有做了一个防滑胶条，那正面的萤幕呢是11寸。显示比例呢是16:10哦，那解析度呢是2560×1600，在整个体验来说，我觉得还蛮适合做这个阅读的动作。我稍微看了一下，不管是色彩还是颜色对比上面，饱和度上面，我觉得都非常的棒。它左右各有2组喇叭，所以呢就可以达到你在横拿的时候做一个立体。那你说平板平常怎么站立呢？当然，它原厂呢有一个原厂的这个保护壳，可以让它可以站立。那平常你在不用的时候，直接这样子吸上，就可以直接站立了。这个重量呢，我稍微称了一下，大概496克哦，接近500克的重量，所以实际拿起来呢，有点分量，但是不会太重。如果真的要挑个缺点，就是它的萤幕亮度还是有点暗，只有500尼特的亮度呢，在户外的部分基本上是看不太到的。那当然了，在生产力的部分，这一块平板绝对是够用的哦，因为刚刚讲前后800万画素。在主镜头的部分，你可以当下呢拍下照片来去做一个写作业动作。视讯镜头的部分也是800万画素。那透过它的 Tensor G2 处理器呢，即使你家里的灯光呢不是太暗的前提之下，它也是可以很精准的去辨识你的人脸，甚至呢，它也支援人物居中功能哦。那在收音的部分，它的收音麦克风有3组，2组在上面，1组在右边。那特别要介绍的就是这个底座，我觉得有了这个底座之后，这个平板变得非常的不一样。它后面呢有金属接点嘛，所以呢你只要像是这样子直接把它吸上去就可以使用。那吸力的部分也还不错啦，不过呢你不要刻意的去晃它，还是会掉的哦。我觉得最大好处就是它不需要透过任何蓝牙配对，只要这样子接上去，然后按播放。你就可以感受到非常震撼的音效。我觉得在音效的部分的话，不止声音变大声哦，声音也变得更加的立体。好，那低音的部分，我觉得也变得更加的浑厚。人声的部分表现，我觉得也非常的不错。那我实际试一段给大家听一下。现在是我手上拿着，然后播放音乐。
上非常流畅。第一个地方是，它虽然是蓝牙喇叭，但是呢，你为了播放音乐，你不需要配对了老半天，你只要像是这样把它放上去，它就可以播放音乐。而且呢，整体的声音感觉是大进阶啊，不止变大声而已。它在低音的部分处理的效率呢，我觉得跟 Nest Hub 有点像，低音还蛮浑厚的。那在人声的表现上，我觉得也还不错。平板的部分，整体的环绕音效的感觉其实也还蛮立体的，只是说接上喇叭的时候，你可以很明确感受到不同。所以第一点不用配对，你想听就直接放上去，就可以听到很好的音乐。拿起来呢，就可以继续在平板上面播放。这种无缝的操作呢，我觉得呢就是它的第一个好处。那第二个好处的部分的话，它又是一个充电基座，那基本上呢，它又是一个不错的喇叭。那另外呢，就像 Nest Hub 一样，它待机的时候就会变成数位相框。那当然，你也可以启动 Google 助理来去帮忙控制智慧家电，帮你播放音乐，或者是帮你解答生活中的一些困难或者需求。我甚至呢打开 Google Home， 它就会让我随时知道家里的状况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一块平板台湾厂商没有进还蛮可惜的。以续航力来说，27瓦小时，它的电力官方是说它是可以支撑12个小时，不过呢，实际使用大概6到8小时，所以电力来说是有点低。那另外一部分就是亮度的部分有点暗，所以它是一个适合在家里使用的平板。主要原因呢，就是因为这个充电基座的关系，跟过去我所使用的任何一块平板都是一个非常差异化的存在。基于这个充电基座的体验，我还是会推荐它哦。它可以让你在不需要使用它的时候变成数位相框，当你需要用到它来去播放音乐的时候，甚至可以跟家里的 Google Home 做一个喇叭的串联。虽然续航力比较低，但是它可以在你需要使用它的时候，透过连接电源来去播放音乐，你爱放多大声就放多大声，即使是24小时看电影追剧都没有电力的问题。所以在基本规格的部分，我觉得它都有满足到每个人对平板的需求。我认为啦，相较于苹果 iPad 提供很好的显示萤幕体验之外，提供很好的生产力之外，它越来越向电脑靠拢。它使用跟电脑一样的处理器，它使用跟电脑一样的这个打字体验，但是呢，这个 Pixel Tablet 本身一样也可以书写，一样可以视讯通话，那一样也有不错的触控跟阅读的体验。不一样的是，它朝向的是有点类似小家电的方向发展。它本身呢，在你不需要使用平板的时候呢，成为一个智慧音箱、数位相框，所以两者的方向不同，而且呢，我觉得它为平板开创了一条全新的道路。而且呢，很重要一点 ，Pixel Tablet 毕竟是 Google 的亲儿子嘛，所以 Google 为它提供了5年的持续更新。那以 128GB 版本售价呢不到15000来说，这个呢也算是一个划算的平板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这个 Google Pixel Tablet 的初步体验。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